Thank you。你还好，你上你干嘛？好的。他讲了。医生，你要还好，你自己先上。对，你把还好，你还好是自己对先上。他们只要管你那个我第二点，第一点一直教练嘛，第二点先上。哦，对，因为多点。第一点是谁？你呀。第一点我不给他现在。你的队友在那里。哦，我自己在那里。对，一个在那里。第三组，我就第三组啊。
没有，我老婆做的自己做的蛋糕，因为我你现在呢？现在可以呀、现在可以吗？可以呀、